开到剑潭，再开回福州里，好，这就2个方向嘛，哈。那所以假设我们要从捷运剑潭站坐到福州里，所以我可以先选后面这个，因为这是往福州里方向嘛，哈，所以就往福州里方向 Enter。好，它最前面是重新整理，轨轮往下。小北街4分。好，小北街其实就是捷运剑潭站的下一站，哈，小北街，然后往下。好，我一直滚轮往下，这是，有一班车到士林国中还有7分钟，红石还有7分钟会到那个这什么地方？剑潭站。不是，士林国中哈，再往下。好，到那个行政中心还有8分钟。好，这样以此类推。所以刚刚如果你在剑潭站等车的话，应该是选前一个了哈。应该红一往剑潭站方向 Enter。然后它的最后一站就是剑潭站了。好，捷运剑潭站将到站，就是车子已经快来了，大家了解吗？好。是啊，如果我刚来台北，我不知道我该坐什么车，那我怎么办？这个系统目前没有，以后我们会做查询的，以后会做。老师怎么知道那个10号是剑潭站？对，所以就是我们现在还没有做搜寻嘛，所以你可能自己要用电脑去搜寻，知道你要坐什么车。那以后可以用做搜寻的话，你们就可以用查询的。好，这里 OK 吗？好，我再操作一次了哈。我先回出现。先找台北公车查询 Enter。好，然后再选县市，对不对？我就找台北市。好，然后再选路线，我们就选红线，好。然后选红石，滚轮往下找红石。红10。好，假设我们下课了，你要从这里到捷运剑潭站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我们就找方向嘛，找到那个公车之后就找方向，所以我们是往剑潭捷运站方向 Enter。好，你们知道我们这一站叫什么吗？社心里。好，社心里，所以我们就滚轮往下去找到社心里嘛。19是社心里，所以你如果现在要回家，就赶快跑去，就可以搭到车了。来不及了。第19站了哈。好，你看你们在听哦，现在变未发车了，因为公车已经走了你看啊。社心里未发车有没有？车子已经走了，然后我再滚轮往下。有没有？社子派出所上到站，所以他现在已经快到社子派出所了。那这个呢也是有误差，我自己试的话，大概误差有时候会1到2分钟，有时候甚至更久，所以这个也是仅供参考啦。可是这个参考其实有时候还蛮好用的，尤其是明眼人。假设你现在要等红石，假设楼下就是不要说巷口好了。你看，剩下3分钟，你再出去都来得及嘛，因为它误差大概1、2分钟，所以3分钟下去都 OK， 所以这个其实是有参考价值的，那像我平常自己搭公车，我有时候公车没有那个语音的话，我也会有时候也会稍微用这个听一下，就是会更笃定一点当然，就是不确定还是要稍微问一下，那误差大概1、2分钟。好，我再重复一次我们先找到盲用随身助理的第几个选项，记得吗？9台北公车然后进去之后要先选什么？县市。先选县市目前就是台北市跟新北市，那我们就选台北市进去，先市选完，然后选什么？路线。好，那我们就选红线嘛等一下我们都练习先统一查红石好了同时你 OK 你再去查别的好，先选路线，我们就选
红，对不对？然后再找红石，对不对？对。就是路线选完就选公车，对不对？对。公车选完再选方向，是往哪个方向？对。好，那我们就假设从这里要回捷运站好了，所以我们就是往那个建潭捷运站方向。好，那我们这一站是社新里，好，就是社子派出所的，社子派出所跟社子国小中间啊。那我刚刚试的是第19站啊，你们这样子你们可能比较好找一点，18还是19忘了哈，这18、19哈。好，所以你们找到那里，你们就可以看出来还有几分钟会到。可是这个几分钟是往捷运站的方向哦，不是另外一个方向哦。好，这样了解吗？因为车子有来回嘛，哈。好，然后这个你如果看完之后，你可以重新整理，再重新整理 Enter 的话，就会重新更新一次了。好，那如果你要查别的，就按倒退键一次，就会回到方向；再倒退键一次，就回到那个公车。再倒退键一次，就是回到那个路线。好，那你如果想要快速的回到主选单呢，你可以按 Menu。好，这个最下面没有，你就按 Menu， 就有一个回主选单，就 Enter， 这样就好了。好，有什么问题？那如果我要往相反方向去，我要怎么办？你就是其实最后一页叫做站牌列表啊，你有看到重新整理或者是什么站几分钟，什么站几分钟，这一页我们就把它叫做站牌列表。好，在站牌列表你就按倒退键，这是倒方向的，对不对？那你就滚轮上下去选另外一个方向，再 Enter 就好了。这样了解吗？好，还有问题吗？捷运不洗澡。捷运其实理论上应该也有，可是我觉得应该没有到那么深，因为捷运都很固定嘛，就是3到5分钟会有一班。其实也有像那个高铁啊、台铁啊、飞机，这个都有，只是我们没有做了。如果大家觉得很有需要的话，我们也可以做。好，还有没有问题？好，没有，大家先试试看哈。下一个版本啊，那我们这次上架的版本不会做搜寻，因为如果要等我们搜寻做好，可能要再等几个月，然后就会没完没了啊，所以我们一定要告一个段落了哈。把荧幕关掉了。好，那荧幕把它关掉了。好，我一样用红纸来举例哈，我找到红纸，请他的荧幕把它关起来哦。好，红纸哈，然后我们也是往建潭站方向哈。第一个我们可以来设定自动更新，多久要更新一次画面？好，那我就按 Menu， 我现在在站牌列表。知道站牌列表在哪里吗？好，我刚刚是找到红石，然后选方向，我们是往建潭捷运站方向 Enter。是。好，这里就是站牌列表。好，我就按你的 Menu。第一个回主选单，我 Enter 就回主选单，因为我们刚刚已经进了5、6层了，对不对？好，要背个回去，其实很浪费时间哈。好，然后那个 Menu。回主选单，然后滚轮往右就有个自动更新，自动更新我 Enter， 你可以30秒、1分钟、2分钟、3分钟，好，看你要多久更新一次，好，就有这几个选项，那我们就选最快的，选30秒啊，30秒 Enter， 好，所以如果你在社新里要等车，你就把游标停在社新里，好，那它30秒会更新一次，好，你就知道。每隔30秒你就知道还有多久车子会到。它会主动念就对了。它会自动更新，然后更新会面。没有哈，你就是每一次你要设一次，好，这个我们没有记起来，这个应该也不会很麻烦的哈。好，他刚刚有跟，他本来是2分，这样变5分了哈。好，那这是第一个自动更新哦，还有一个可以做到站提醒，你可以设置说还有几分钟，好，叫他提醒你哈。好，我现在我游标现在社新里，我
我游标停在射心里，所以我就是要到站提醒是同时快要到射心里的时候，叫它提醒我。好，你看刚刚它又重念一次，是我没有按的，它30秒自己会更新一次。我就按一下 menu， 然后滚轮往右，自动更新，再往右，有没有个到站提醒？好 ，Enter。好，你们刚刚有没有听到什么射心里到站提醒？1分钟。好，然后就是我们现在设定的是同时到射心里，好，是往剑潭捷运站的方向。好，那还有几分钟的时候要提醒你哈，它有1分钟、2分钟、3分钟、1到5分钟啦，好，那我就设5分钟好了。好，这时候就是射心里，好，同时快要到射心里的时候，5分钟小于等于5分钟，它会提醒我，它每隔30秒会去检查一次。好，所以我现在按的，好，有没有来了？有没有听到声音？然后手机也会震动，好，就是它是小于等于5分钟，所以你这时候要等车就要赶快跑去了哈。那这个它会响，哦，这样它已经响完了哈。那在响的同时，你不能马上关掉，因为是我们写程式懒惰啦，因为它响才大概10秒钟而已，所以你让它响完就好了。好，那你如果要把到站提醒结束掉，你就按倒退键回上一页。好，你看它又来了，剩下4分钟了哈。它每隔30秒会提醒我一次，因为我们刚刚自动更新是选30秒，所以它每隔30秒。那你如果觉得很吵，你就选1分钟。我觉得你如果真的要等车，我觉得30秒是还蛮不错的了哈。如果我已经到了，我不要让提醒的，我就按倒退键回上一页。好，它等一下就不会提醒我了。好，这样了解意思吗？好，我再复习一下啊。我们刚刚就是要找到同时，然后往剑潭捷运站这个方向，好，就是到站排列表。这里应该到这里不用复习嘛，哈。然后你按 menu 它有3个东西，第一个是回主选单，你再回主选单按 enter， 它就回主选单了。然后主选单的右边就是自动更新，自动更新 enter。它有个下拉式方块，哈，有30秒、1分钟、2分钟、3分钟让你选，就是每隔多久的时间，它要提醒你要更新一次画面。那我是建议大概1分钟到30秒，应该是比较适合的，就看你自己的需求啊。像我们刚刚就选30秒就 enter， 好，然后接下来看你要不要到站提醒，要到站提醒再按次 menu， 然后滚轮往右到站提醒 enter。可是这里你要注意哦，你游标停在哪一站是有关系的哦，你游标停在你现在想要等的那一站，像我们刚刚就是停在射心里这一站，然后到站提醒，好，然后选几分钟说。假设我刚刚是选5分钟，就是小于等于5分钟的时候，它会提醒我，每隔30秒它会更新一次画面，这样了解吗？它到的时候就是刚刚那个音乐，手机也会震动，好，那你如果已经知道了，你就按倒退键，好，回上一页就好了，再过下一个30秒，它就不会提醒你了。好，就这样子 ，OK 吗？好，大家试试看。